Hello，大家早呀！现在是早上的10点半，然后我今天早上起来准备化一个妆，因为有很多文件你都需要证件照，但是我没有带证件照来，所以今天早上就要简单的化一个妆，让我舍友帮我拍一张证件照。我现在已经护好肤啦，然后也涂好防晒了，所以脸看起来会有一点油，因为我的防晒还没有成膜，所以我打算等它成膜以后，我再开始化妆。我今天用的是这个 Bear 的粉底液，是波兰的一个小众品牌吧。我大概是会挤，就是不到1泵的样子，就这么多涂上脸。然后我会把粉底液先拍开，就是然后再用那个彩妆蛋上，我觉得会比较自然一点，就是那个妆感。就是今天粉底液都有点涂多了。我平时不会用这么多粉底液，这样看起来是不是比较滑稽？而且比我脸白一些，但其实拍开以后就好了，因为它也稍微会有一点点暗沉。我觉得这么多就已经太多了，然后现在还剩了一些就不用了。用彩妆蛋拍开的这半边就是这样，是不是还挺自然的？然后妆感也还行。就其实粉底液就是涂一点点，我觉得就好了，要不然就是会浮粉啊什么的，就妆感就是会有点假假。好啦，我的粉底就涂完了，现在来画眉毛。我画眉毛就是没有什么章法，就是随便画画，然后把它补黑就好了。这样看就还挺有区别的吧，就一个有，一个没有。再找一个这种刷子稍微刷开一点。眼影呢，我今天就想用这一盘 Roman 的03号色，这一盘也是我用了超久的。其实我更喜欢这种眼影颜色比较少的眼影盘，因为我觉得就比较实用。然后我最常用的眼影颜色其实就是大地色，一般用这种比较大的刷子，然后大面积铺一铺就行。然后用这个 Kiss Me 的眼线胶笔画一下眼线。我一般是只画内眼线的中间部分，然后还有外眼线，就是不太画那种全包的眼线，因为我觉得好像全包眼线就会把眼睛变长，然后如果只画中间那段的话呢，就可以把眼睛变圆。对，就是可以根据自己的脸的特点，然后画眼线。内眼线就画好啦，有没有突然一下子眼睛有点变大的感觉？然后现在我要开始画外眼线，我要把镜子挪前一点，要看得清楚一点。好啦，我的眼线就画完了，因为要拍电子证件照嘛，所以我就想让我的五官稍微立体一点，所以我就画一点修容还有鼻影。但是我画修容和鼻影画的特别差，一般我出门是不会画修容和鼻影的，因为我怕就是画的不好太明显了。但是今天要拍照就画一下，然后用的是这个就是很有名的这个修容吧，我在韩国买的。我觉得修容这个事情就是以心理安慰为主的，就是我是觉得我自己画了好像就是没有什么用，有效果吗？好像行，当做它有效果吧。然后腮红，我今天用的是这个妙巴黎的34号色，这个腮红我也用了很久了，是我闺蜜买给我的。我觉得这个腮红特别适合就是正式场合，因为它的粉色就是挺正的，就不是走那种可爱路线，是走那种比较正式的，然后比较有气色的路线。腮红我一般会打重一点，因为我觉得腮红过一会儿就会没了，然后我会也涂一点在鼻尖和下巴的地方，还可以吗？口红呢，我今天用的是这一支半桃的唇釉，然后是603甜杏奶茶色，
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刷头是这种小小的，也挺方便上色的。我现在涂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它刚上嘴呢是那种润润的感觉，涂抹起来也还挺顺滑的，轻轻一抿就会变成哑光丝绒的质地。我觉得这个颜色真的很提气色诶，因为我觉得它是把棕色和裸色调配的比较好，所以不管你是橘色系的妆容或者是粉色系的妆容，应该都还挺搭的。有没有觉得我立刻就是精神饱满了起来，而且白了一个度？我觉得这个颜色就是黄皮应该也还挺适合的。虽然它是这种丝绒的质地，但是其实它不会显得你嘴巴很干，或者是结块什么的，然后也还挺遮唇纹的。所以这一支应该是我最近比较爱用的一支口红啦。那评论也抽一位姐妹送出我的同款。那我的证件照妆就画完啦，我现在就要去拍证件照喽，待会见。准备吃一个这个铜锣烧，然后煎几个这个火腿猪肉，还有炒一个鸡蛋，简单的吃一下就好。鸡蛋里面加一点牛奶。喝一个石榴汁。我的快递终于到了，这么多都是天猫超市的啊！终于到了，我现在要赶紧收拾一下啦。做完今天这期节目呢，我就可以休假2个星期了。但是在放假之前呢，我要送给你一个一般而言没有那么感兴趣的一些地方，或者不那么熟悉的地方，那就是出版一些旅游文学的经典，然后也有视频里有条说，他那包括电视台的转播，每一门各种惨叫。各种惨叫，真的就是那一段时间，我才知道你是跟着这个人，可是你，然后我们需要拿着非常简易的做那个索道过江，索道上面有一个就是滑轨，然后上面有一个沟，是它会遇见的环境不一样。然后我们在高黎贡山脉上拍调本啊，这个时候就进行了走书画，之后我是要出字幕了，等等，我跟你说，特别关键，前面都已经 hold 住了。最后一定要稳住啊！偏偏在这个时候，5块钱，然后攒钱攒了很久，买了一套3套。
Hello， 大家，今天是我隔离的第7天啦，也就是到明天呢，我就彻底解放了，我就超级开心的。然后这几天隔离在家，我基本上都没有化妆，就是素颜的状态，大家不要介意。然后我最近呢就换了一个播客听，是用的这个汽水。我用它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的界面特别的干净，然后 UI 也设计的很可爱。最重要的一点是，它这个软件完全没有任何的广告，就特别的舒适。我小的时候特别喜欢《锵锵三人行》，我不知道大家看过没有，所以我就一直还蛮喜欢梁文道的。然后我在这个 app 里找到了梁文道的频道，所以我最近一般比较经常听的就是梁文道的8分。除此之外呢，其实我也有看了一些电影啊，还有女性 talk 之类的频道。就比如说早上我好像就在看一个叫做闪光少女的一个 talk， 我觉得也还不错。因为听播客嘛，它其实是一个很随意的事情，就不像你看电影，你可能还要花心思挑。那听播客其实你就可以根据你每天的心情，然后去它的首页啊，或者分类频道里随便找一个你感兴趣的话题就可以了。然后像我一般就是外放，然后一边听一边做自己的事情，其实它不会霸占你的时间这样子。怎么说呢？我觉得听播客真的是我在隔离期间对我来说非常有安全感的一件事情，因为我毕竟还是新到一个城市嘛，就还是需要有一点点的时间去适应。那就像你在家里不看电视，你一定要把电视声音打开来是一样的道理。我在隔离期间，我就一定要打开播客，然后从它的外放的声音里获得一些热闹和人味，而且就是汽水里的 talker 们声音都非常非常好听，就特别的 ASMR。如果大家不知道听什么的话，可以去汽水里搜我的名字，然后从我的列表里找找灵感。